这是波兰东部的一个农村，这个风车下面是油菜花，特别漂亮。而且今天正好阳光特别好，天高云淡。这是非常漂亮的东欧平原，前面在弯弯的道路上有油菜花和绿色的原野，非常漂亮。我就特别喜欢就在这种路上驾驶。然后我们再来看这个左边，看，真的很美。主要是这种色调非常不错。这油菜花和这个绿色的麦子，这我们再摇一下镜头看一看，太美了。这个位置就更靠近这个麦田和这个油菜花。现在也比较靠近这个风车，那个感觉又不一样。这个原野也有起伏，但是波兰的原野起伏呢，跟捷克的还不一样。捷克要起伏的幅度要大这个波浪纹要大，波兰就显得平淡一些。但是平淡以后呢，这个场面就显得气势恢宏。这已经钟哥已经来到了这个风车下。哇，这风车很大，风力发电这片原野还是很漂亮的。记得我们在读书的时候读初中的时候看到很多的画作就是讲述是欧洲的那个油菜花开的季节。包括好多意大利包括很多欧洲的这种油画家，他都呈现了这样的景象看了以后这种非常熟悉漂亮，很美。现在正要下雨了，所以这个天空变化很大，在这种色调之下显得更加的有味道。